家好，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副指挥官陈宗彦。国内社区疫情风险相对较低，但仍会有境外移入案例，请国人持续注意疫情的发展，也随时做好个人防疫的措施。在签收邮件与快递时，请务必注意：一、如果无法保持适当的社交距离，签收前请先佩戴口罩；二、签收前后请记得清洁双手。另外，可自备签字笔或以印章签收，降低碰触的几率。居家隔离或检疫者如有包裹，请主动告知邮差或快递人员，切勿亲自签收。隔离检疫期满后再行领取，或委由亲友前往代理。请大家一起完备防疫网络，迈向防疫新生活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二位老师，欢迎收看咱当冲混角色，每天呢都出色。观众朋友，你讲安尼这个钱有好赚无？啊，你都要知啊，都听二位老师讲啊，卖计较啦。好，即马一看到讲今仔日阿娘会哇大起267点哦，好，才知影讲哦，啊，这就是多头哦。来，站到我来，站到我来，二姨老师不加啦。来，3月9号，那当落的时候落162点，那二姨老师跟你说，哦，啊，这样这落来，哦，这已经足底的一个讯号出来，这开始要起劲。拜二哦，算了，长拜三，二老师跟你讲，多头再起，你嘛是惊夹袂着顶啊？哦，啊，都爱看到讲哇，大起200多点，哦，啊，这才叫做多头。人气，你反应小可有较慢，啊，无要紧，哎，啊，对啊，着人赶快赚会着钱，对不？卖逐回啊，都火车过咧奔逼逼啊！讲啊，我都要知，嗯，这个像安尼啦，3月5号顶礼拜五，就甲你报爱普，就是爱甲做多呢。顶礼拜五呢，爱普呢，640呢，人客，咱做的时阵是安尼，是安尼哦，唔是二一老师在变魔术咯。你当时安那甲你吹俏的，这个二位老师专门课嘛，安那讲专门课超跌起涨，第一天马上吹落去，就要去行。哼，啊，这是什么经营？欸，这是爱普呢，啊，这是涨停呢，啊，这是这个价位呢。啊，咱建议买进的时阵是偌济价位？640呢，人客，这640呢，啊，今仔日743啊呢，啊，搁甲你涨停锁起来呢，唔是我放马后炮啊，啊，这个那分大家赚，103块的价差呢，算算16%呢，真好赚无？好赚哦！对哦，对人，对哦，对人，这上界重要。来，刷你咧，二老师，甲你出招。咱凯美，凯美哦，115，甲买进。发生什么代志？现买现涨停，哇！要爽死啊呢！
有无？起涨起来第一天，我来讲，这都是二一老师的专门课。看大盘哦，对新春开放盘了，哇，大幅的一个修正，高百几点，对不？啊，有一挂股票，哎，竟然呢指标的下降，讲会超跌。啊，你敢唔知影讲，哎，对超跌当中去拣一挂资优的股票来赶紧甲布局，啊，搁徛底啊，戆戆等等啥？等钱会从天上掉下来哦。啊，无遐好康啦！在起行的时阵，就赶紧甲你出招。今仔日嘞，伊就要继续起，十六块的价差，将近14%。啊，毋是我无通啊，就爱来甲你出招，招袂行，就真奇怪。我唔知影讲啊，你是要赚多一种钱上安稳啦？啊，啥叫做安稳？都爱逐工安尼啊，来出生入死，爱甲拼生死安尼吗？唔免啦，我甲你讲，你对我二姨老师哦，足快活赚的。来，涨加灯310，甲买进。我无啥记啊，我知啦，我知啦，啊，我都有做啊，我都照讲啊。对，为什么？哎，你有看出无？美甲伫倒位？迄专门科的啦。掠这吼，较稳赚就好啦。唔免甲伊只出生入死，啊，最高杀低，那有啥意思啦？掠这上稳赚的啊！人客，今仔日佫起啦，昨买310，啊，今仔日收盘320，10块的价差。国加上今仔日加登除息1.361元，哦，这鸡也赚的啦，安尼使无？我拢报你这上稳的，哎，底部起涨的，唔免靠人去追逐迄个涨停板。哦，哎，无生死安尼，风险太大啦，哎，伤恐怖啦，啊，明仔载哩。不管当冲、隔日冲、小波段，阿拉走阿拉赢，这个多头再起，你无赚，正经太可惜了。我唔知影外久还阁有这种行情，对不？难得，我来讲嘛，新春开放盘，安尼下修落来，哎，900多点的幅度，迄一挂哦，绩优股啊，尤其即摆要发布年报啊，对不？啊！你要提前知道啊！你袂使等甲伊发布出来，要布局就上班啊嘛。所以我拢穿好啊，啊，互你较快活赚的，对不？不管你要当冲、隔日冲、小波段，安那做安那赢，哎，天天赚钱，天天开心。明仔载换一支，啊，有人有福气啦！啊，若阁拄到迄个现买现涨停哦，哦，皆大欢喜。是不是？所以讲，这几日，哎，老师不断的给你出招一挂好康的股票，啊，你卖细字，哎，做你会当赚的，你尽量赚无要紧。啊，若讲免本免利吼，你就甲扫描这个 QR code， 对二姨老师的卡波来得，有无？昨昏给你出招，讲要去就要去啦，唔免让你小等，多一支，互你旺。过来一摆，宏观进前，我报你，互你往。宏观诶，即、新春开放盘了后，啊，你凊彩卖嘛，赚咧120块，互你往。刷咧咧，即回过来啊？为什么过来啊？来来来，咱详细先甲看咧吼。诶，豆豆来哦，这支互你往哦，765。啊呢，今日收盘814，49块，一张你就赚49000块，互你用，水无？人家，这什么经营？咱当时935，
卖伫遮，歇遮久啊，再佫甲你介绍一间，互你往。安尼超跌起涨，安尼现做现赢，毋是才快活赚的吗？敢来个去甲追逐迄个涨停的安尼迄种的，无意义啦。咱做这种的安尼无安尼，底部起涨起来第一天，啊，就甲现买现赚，这上快活赚的啊，对。抓你今天一堆，吼吼！鳄鱼老师安尼火力全开，国际对不？五四八，来五四八开盘来，国际收盘五六五，十七块的价差。为什么给你介绍国际？你有看出美感无？这稳扎稳打的啦。人讲哦，柿子要挑那个软的吃啦。啊，每一个老师拢有一个专门科。啊，鳄鱼老师专门科就是专门抓这超跌起涨第一支。有无？今仔日做这国剧有好练无？吼，真好练的呐！安那做安那赢呢？是不是？啊，要当冲，啊，要隔日冲，啊，要啊，吼，小波段，大行要甲赢甲丢。任何先看明，我合作鳄鱼老师来，明仔再换这支。哎、欸，啊，若个拄着啊了，现买现涨停哦，吼，恭喜发财啊，嘿，大家赚，大家赚，是不是？啊，一般咱的投资朋友就是拢安尼啦。哎，看到这安尼安尼忍忍忍的时阵啊，我当然要知。人客，你刚才看讲今仔日开盘前，和咱所有会员的第一通的信息，8:46，美股新刺激法案过关，哇，这就是这几日，为什么鳄鱼老师一直跟你强调急杀做多，尤其跟他。顶礼拜五吧，迄安尼落200+点，即个咧人替你买股票，买股票，买股票，甲我笑笑诶，老师，迄落200+点你买股票，结果咧，你验证到遮来，我鳄鱼老师有甲你闹亏无？人客，安尼，拜二，拜三。拜四，因为我的想法跟你无同，你拢看在眼前，我看到这1.9兆美元，哦，那要折算台币的话，1.9兆，将近60兆台币耶，那钱要怎么开？哎呀呀，飞呢！股市会好无？迄绝对嘛，所以我甲你讲，一定爱买股票，爱买股票。你免等甲伊起哦，再来买未付期，是不是？即甲你讲，即、這个台子期开盘，迄又一期，为什么？你甲注意看，涨美国盘涨跌互见，准备盘好算，台积电 ADR 落2%外，竟然台子期开盘会起66点。你不感觉不对称吗？哪里不对称？咱台湾怕进前，所以呢，又一期要怎么做？做多，啊，就是安尼啊。那既然做多，咱就爱拣迄有体材，啊，无你嘛爱拣迄一挂有趁钱公司，有成长性诶，本益比较低。嘿，嘛有在靠迄个飙升的力道。我讲安尼有道理无？啊，你去买迄种啊，咧默默受的，搞不清楚状况的迄种的。啊，你是来遮大变大博价，还是来遮投资的？你要调整心态呀、啊！你袂使看铁路啊，乌白日啊！你要相信什么股票？
有本事无？对不？我咧靠靠啊，咧记要谈，记要谈，我嘛知啦，记要谈。啊，你要知就对二一老师来，搭从今仔日，甲你报这狐狸王，我嘛无漏开。前日甲你报迄凯美，我嘛无漏开。人就要继续去，啊，现谈了四五万块，一张呢。安尼做唔才会亏我。来来来来，今仔日对咱吼总统委员有较歹势的所在。都要你拍死，8:54啦，荔枝啦，甲讲啊，552甲先挂单甲买进啦，什么代志发生？你看会出来无？什么代志发生？方向抓对了，结果呢？今仔日对最低偌济？553啦。那是盘还未开进前呢，8:54呢。啊，咱个建议总统委员552甲买进，啊，哪会知影讲啊咧争差一块银，啊没有成交，我阿娘话啊，甲你气安尼啦。有啦，咱有一挂会员吼，原来是市价落单啦。哦，啊，咱就惊讲有市价落单，二一老师的责任嘛是爱带进带出啊。哦，荔枝有无？584，咱个当初卖出12点左右的时间，是不是？这若讲做有对的，当初哦，3万块，一张赚3万，安尼好练无？太好练呢！啊，都差一块无成交，哦，我是堆心肝。来来来，刷嘞！特别会员呢，难点。哦，啊这285.5。啊，这都做有对啊啦，对，有穿价嘛，抓来的290.5，安尼，啊，赚你5块，一张赚5000，来，搁刷嘞，这个待遇，一般会员的，哦，105.5，敢买进？哦，啊，这嘛拢会穿价成交啦，吼，对不？啊，110，哎，敢卖出，安尼4.5块。正常嘛，4.3%，还不错啦。所以讲比功夫比实力，你讲要用当冲，要隔日冲，要小波段，要啷做会好诶？找啊对人，我大可是，我号做二一老师，人称当冲狠角色，较早人拢叫我期货一哥啦。啊，你就知影啊！期货人就拢做底的啊！哎、欸，人要当冲，人要隔日冲啊，对不对？迄当时，嘿，迄连赢吼18天的记录，结果呢，今年叫二一老师打破啊！迄人打破家己的记录哦，对不？咱安尼做股票的当冲连赢21天，1月份的时阵，这安赢到这爽的无？好，这爽的啊！会员吼、哦，看个，吹啊，李塞塞刷咧咧，这张啦、啊，建策293，这啦，这建策，对，啊，今仔日咧，咱个做一下隔日冲者，对不？建策做一下隔日冲，啊，卖趁济啦，准300个卖出啦，安尼张293。今仔日卖300，安尼赚17块，不如小补。你卖嫌少的情况之下，哦，咱拢专做高价股的当冲、隔日冲，哦，甚至小波段。为什么二一老师会主推这高价股？都我头拄仔你讲啊，咱你记啊，咱你记。这差一块都没成交，就没成交啊！啊，你低价股嘞？你若金额要做大，你就单爱挂一张，啊，挂一张就无一定会成交到你的份啊，除非就是要穿价落去啊，是不是？那以前若要安呢，咱就做高价股，甲做一张啊，市价单号入去，市价单号出来，安尼唔是遮紧的，
都免搁咧讲戆我等戆我等啊，等是有成交啊，无成交，看几百步一箍银也无赚着，无采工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讲嘛，啊要当冲，要隔日冲，要小波段，要拢做会好诶，就对鳄鱼老师来，哎、欸，天天赚钱，天天开心，明仔载就换只机来。你若讲像安尼，有无？今仔日的狐狸王，水无？对吧？过前几日，这个凯美，现买现涨停，水无？所以啊，不相信有这好康的，伫大放送的时阵吼，你就爱赶紧对话，甲扫描 QR code。哎，明仔载对鳄鱼老师来，买来去就赢，买来去就个涨停，吼、哦，这爽的那感觉吼，爱你共同来感受。你才知影讲，哦，会员为什么这么欢喜？你讲哦，人安尼买来去，啊，都现涨停，吼、哦、啊，爽歪歪呢，对啦。啊，明仔载，那过来一摆的时阵呢？啊，想要信息无？想要来谈无？商品哦吼，讲免分免聊，先对鳄鱼老师吼，先谈先好，来，甲扫描 QR code。那我们稍后先进广告，稍后马上回来。除非取得授权后才能和大家分享呢。抱歉，身为直播主，今后我做直播时一定会注意著作权相关规定哦。直播有授权，分享才安心。2021贵气金牛来报道，188超值限定，让您油气冲天，无往不利。超值专线02-8512-5858。亚太国际证券投顾官网服务欢迎莅临，请搜索关键字亚太国际投顾，顶尖团队，顶级享受，软体下载，专业研究。亚太国际证券投顾02-8512-5858。全新的操盘策略，全新的尊荣服务，创意理财尽在亚太国际投顾02-8512-5858。涨停，涨停又涨停，你抓住了吗？亚太国际精英团队，眼光犀利，经验老道，专业领航，强势获利。亚太国际投顾陪您拥抱财富，02-8512-5858。2021贵气金牛来报道，188超值限定，让您油气冲天，无往不利。超值专线02-8512-5858。人气啊！性情咱稍改变一下，做股票会使赚个足轻松的。哦，啊你啊，这段时间啊，看无盘的时阵哦，上好，财经新闻卖看啦，啊报纸嘛卖看较好啦。为什么？啊，你就是拢受到这个吼，多多空空的迄个消息，甲你纷扰，害你错过赚钱时机。所以你爱找一个会当冷静，甲你判断是要多，是要空，啊是要当冲，啊是要隔日冲，啊是要小波段。你要对啊对人，卖讲啥？640的爱普，你不爱买，你都爱买743。743还阁买有对，还阁还好。让涨停收起来，
后壁阁挂一大堆700多张要等要买。切，我想无呢，是安那做再谈？是买640的再谈，还是买743的再谈？我搞不懂你啊！啊，就是我讲嘛，啊，新闻看是真济嘛，我知啦，大家拢捌字啦。结果呢，不会解读，全部中毒。探无就是安尼，包括呢，这支凯美嘛是啊，啊，现买现涨停，人就接送的，啊，你就送袂着，为什么送袂着？啊！你著看涨停收起来，你才要甲挂单要买，好啊！啊，今仔日糖啊可以让你买啊！哇！你怎啊惊到？啊，惊到哪惊到咧？人要阁继续起啊，无要安怎？所以你不知道说什么股票可以追，什么股票不能追，你不会判断呐、啊。所以讲，往往啊，错失机会，再来去堆心肝，就我来甲你介绍，再来互你往。底部起涨，你唔来买，你都爱买到哇创新高的时阵，到百外、1000再来买吗？即马700外呢？人去，包括国际嘛是啊，哎500外来买，你都爱买600、700的吗？安尼你有看赢？啊，莫想伤济，你先甲扫描 QR code， 明仔对鳄鱼老师来买一支。搞不好马仔过来现买现涨停，大家就恭喜发财。扫描 QR code， 赶紧来优惠5个人可以得。那我们明天一起来现买现涨停，是谁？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